好，谢谢志庚来关心的是，又可以少缴一些些税了。寿薪阶级呢，现在可以确定可以再减税。财政部公告，明年开始呢，综合所得税的标准扣除额要从现行的7万9000元调升到9万元，薪资以及身障的特别扣除额也调高到12万8000元。如果以月薪3万元的上班族来估算的话，一年就可以少缴1500的所得税了。 财政部公告，明年起综合所得税的标准扣除额从原本的7万9000元调升到9万元，增加了1万亿。薪资及身障特别扣除额分别从原本的10万8000元调升到12万8000元，每个人可以增加3万1000元的扣除额，月薪3万的上班族减税至少赏1000元。以税率5%的单身族试算，估计可以少缴1550元的所得税。减税1500，不如小补啊？我觉得多啊。 算不错啦，只有1点点差异吧。对，差异不是很大。但收入多的要加税，所得超过1000万的部分要课5%45%的税，估计有1万个有钱人因此会被多课税。另外，两税合一之后，鼓励扣抵率从原本的5%降到5%。明年生效，整个方案估计可以为国库增加800亿税收，后年申报适用，估计有560万户受惠。记者余胜琴、彭淑清台北报道。